晚上好，来，打个好奇哈，线上的哥哥姐姐、爸爸妈妈，舅舅与妹妹，舅舅与妹妹，好不好？那个已经准备茶叶卖到哦，卖茶叶卖到已经没有衣服穿了，濒临招楼的状态，好不好？需要线上的哥哥姐姐们的救济 ，OK 吗？可以吗？救济于妹妹，救济于妹妹哦！今天卖茶赎身，好不好？卖茶赎身，进来帮于妹妹分享完之后，帮我刷八八八，好不好？卖茶赎身计划准备开始哦！你看都没啥想要抢啊！在这个冬天，只有于妹妹自己的纸箱可以保暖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很心疼我？有没有就心疼呢？好，等一下说不定还要用穿纸箱坐空中脚踏车，你看哦。但你刚才穿纸箱，刚才秋瓜有没有鸡头艺人？卖茶赎身有没有看过？卖身救父丈夫，好对不对？来变天了哦，变天了哥哥，变天了，我还没有衣服穿啊。你站不起来哦，我可怜。来，你那个荧幕。来，来啦，线上的同学，好，还有好，没关系，这个是茶包，这个是茶包，茶包你啊，茶包而已，哦，茶包而已。再来卖茶，再来赎身，过来。继续卖茶赎身了，好不好？可怜哦。来，帮我放一下这边。没有来。这边有五块的自己加了啦，好不好？赶紧加啦，我要准备继续卖茶赎身了哦。来，线上的同学。来啦，来啦，全部有什么东西啊？来啦，看好啦。我跟你讲啊，等我一下啦。来，我跟你交换。好，你好。刚好用这个箱子装啊，好不好？这个箱子的用处就在这里哈。来，你今天买到的东西，你今天买到的东西，来。刚好可以用这个箱子装。把它粘一下。要了解有没有？这个箱子就是预备要来把茶叶送给你们的。阿姨刚好了解。